不用设计软体也可以做 logo， 我花不到3分钟生成这种酷酷的 logo， 让 AI 帮我赚钱。首先到极梦 AI， 选择 AI 影像风格，输入这些资讯，接着就会生成4款风格的 logo， 将 logo 下载，并把 logo 加材质图片以及这段 prompt 放到 GPT， 一个有质感的 logo 就出来了。想用 AI 变现吗？底下留言，我发给你材质关键字。